喝汤就好了，那个喝汤就好了。喝汤就好了。哎，虽然是黄黄的，很好吃。这个是炖几分钟？那个锅包那个啦，锅包用锅包炖的，外面两杯水哦。跳起来就可以喝了。里面放100cc 的水。里面100cc 哦，那这侪汤哦。系啊。好啦。我是无难嘛。